家人们，就这小玩意又饿了，这小玩意又饿了，他一会儿吧，屁功夫就饿，你咋又饿了呢你啊？啊，你咋一天就是吃呢？那谁能供得起你呀？啊，还有家人们，你们再细瞅瞅，看那，哎呀妈，看那几个玩意儿干啥呢？哎呀，啃脚丫子呢，啊，哎，这就知道找我，就要吃的，他那个睡觉呢。小长毛，你起个叫啥名呢？我给你起个叫啥名呢？啊，叫小鳄吧，行不？